这个是蜂蜡，我们现在涂蜂蜡，主要是把塑胶槽片，自留蜜的塑胶槽片涂上蜂蜡，让蜜好上，让蜂蜜蜂好上蜡，好上皮了哈。这里是出蜜口，所以要朝上。均匀的往下上下刷，让塑胶槽片的部分都能够表层有一层蜡。记得出蜜口要往上，因为蜜如果被阻塞的时候，没办法流下来。做好两个了，这一片是用蜂蜡水泡过的自留蜜槽储，但是因为蜂蜡水本身没有蜡质，那为了预防蜜蜂在上皮的时候造皮速度慢，所以基本上我们还是帮它上一次蜡。旧的槽储片煮出来的蜡水蜜蜂很喜欢，快速上蜡。完成了。